除了隐形飞机，还有谁能够躲避雷达的搜索？这个怪物名字就叫里海怪物。1967年，一位工作人员在操作卫星爬格子搜索，突然发现苏联一个港口趴着一架大飞机，编号又是船，事出反常必有妖啊！这是又搞出什么黑科技了吗？要知道关键时候科技树点开能翻盘的，仔细一查，这是一种地效翼艇。说出来你可能不信，这四不像，时速800公里，既像飞机又像船。说它是水上飞机吧，它趴水上；说它是船吧，它又离开了水面，在离水面10米内超低空飞行，正好处于雷达的搜索盲区，航程可达7500公里，跟 B2 一样，能够做到全球到达。但是跟 B2 在天上不同，里海怪物的运载能力强的那不是一点点，可以将850人跟物资悄咪咪的送到地球任何地方。里海怪物就是现代地效飞行器的基点，原理就是地效、地面效应、地球母亲温柔的手。飞行器飞行机翼的阻力包括压力阻力、摩擦阻力、诱导阻力。流体动力学的科学家们经过大量实验就发现，贴地飞行高度为机翼长度的50%，诱导阻力降低，深度比上升30%。不用查，不用记，不用背，不用考。总结一下就是，但凡我们想飞，地球母亲都是在阻止我们。但是你在这个区间飞，它神奇的、温柔的在帮你飞。里海怪物机上装有8台涡旋发动机，还有2个倾斜向下的排气口，强劲的气流在机翼下方形成了一个动力气垫，托起飞行器。这就是现代地效翼艇的起点。现在是越来越先进了，这个东西好玩。相比那些动不动万米高空娇滴滴的飞行器相比，地效翼艇好操作、好维护。B2 这样的一般人开不了，地效翼艇飞行员都能开。由于有地效作用，在重量和速度相同的情况下，地效翼艇比普通的飞机油耗都低30%以上。达到任何一个目标，永远不可能只有一条路。学别人，特别是学那些只能望到背影的，真的会把自己拖死。最可怕的是，你还永远不知道他有没有藏一手。一定要把自己的资源和能力实事求是的捋清楚，一咬牙走自己的路。无论在哪里，不管什么时候，走自己的路都是对的。关键就在实事求是。如果这个前提做不到，那你还不如跟，否则这条路会走到哪里不敢想。下期我们继续去练，常回基地看看。谢谢。